Hello， 各位观众，感谢持续收看奇哥、达哥、奇达这一家。哦，那这几天哦，有时间的时候就刚好在试玩这个任天堂的游戏，叫做《独眼龙正宗》。独眼龙正宗呢，其实有时候哦，我们说怀念小游戏，怀念小游戏，你会发现到小时候的游戏真的很棒。我前阵子还在说60岁再来玩也不错，因为你以前小时候根本看不懂，我就像现在画面上显示的一样，全部都是日文。小时候为了要玩这个游戏的时候，去学一个 REUAO 卡基苦黑口达西十岁口塔西十岁斗50音去学了，学了后来呢发现了很多声音发音都跟我们的国语啊的台语啊有些反蛮像的。如果各位学日文的应该就会知道了。好，那从小到大玩过这个游戏，当初怎么玩的都忘记了。我也足足这个月闲来无事加减玩玩看，发现到说，欸，原来有这么多的想法可以去玩。其实人家常讲的，每个阶段每个阶段的想法都不一样，你的阶段在想什么，到现在的阶段在想什么，所以蛮有趣的。就像我说的啊，他这些过程介绍我都不知道这些是什么东西。日文很多看得懂的人应该就可以去解读说他在讲什么东西。说他的攻击力啦、防御力啦、能力啦，还有什么等等等等的，蛮多的。那到时候我底下会贴个网址跟各位做分享，就是说大陆其实都有把这些整理出来，现在也蛮流行线上玩的，不需要模拟器就可以打的。那你就可以看到他的一些动画解说。小时候我们站在路边在看人家这个电动玩具自动在播放的时候，觉得蛮有趣的。小时候看这些游戏真的蛮热闹的。那我们现在简单就是有破关的一个画面我们从这个记录啊，用简单跟各位朋友做分享啊。其实以前刚开始玩的时候会发现到说，天哪，到底要怎么玩？天哪，到底要怎么破解？还是用金手指？还是用什么呢？我会发现到说，其实不需要。你会发现到啊，68岁。那我们一开始的话，你可以看一下，它有十大跟接关。接关我很少用，出阵、出阵之章跟激斗之章有两项。那出阵人家说比较简单，激斗他会自己打你。所以独眼龙正宗一开始是从18岁开始，有没有？所以说我们有 save 罗德大法的时候，你会发现到蛮有趣的。save 罗德大回头可以看一下正宗小十郎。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这个箭头。那任天堂最简单就是 A 跟 B 而已。他一开始就讲这些内容各位如果看得懂，第一个就耕作嘛。那建议的话就是上面这个农耕农耕要45到165万担是满的。这是人口。我记得没错的就是人口啦，它就是一个农耕土地值、统治值再来粮食、金钱粮食跟金钱这是粮食、金钱。那粮食的是秋天领粮那冬天过完之后会吃掉粮食会领钱。其他这下面就是物价，米的物价，还有你的将军的物价，还有你的炮兵小兵一支才100块，就是征兵啦，其实叫征兵啦，刚开始也玩不懂那你看一下望远镜望远镜可以看各国这边各国有小野寺、大崎、武藤国分最上离我们近的就是星星、象马、伊达是我们的，那再来是鼻山、田村，还有卢明、二阶堂、左竹那刚刚一开始的解说不晓得是否说这些将军啊，那我会发现到说要打这些很简单，我们不需要用望远镜去看他真的你就只要用攻击这边的小兵的说明啊，第一个是移动，你有别的国家可以移动那第二个就是攻击，那第三个咧就是征兵跟阵型那大概就是说用说的方式来记录了，下次玩的时候就记得了征兵跟阵型啦，最后面一个是阵型，阵型有这么多种，基本上我打到现在我都没有换过啦，我就没有玩过那么多的花样，就很简单的看阵型。那征兵的话就是只有100块100块很便宜。那按选择的话，我就说任天堂就是选择开始上下左右 AB 而已，选择它可以切到你的板页。训练度41炮大炮2次这炮兵的，所以一般他们建议都是先练第一个主将，主将死了就没了，第二个骑兵可以走2格，第三个是炮兵他有炮兵就是说他有限制只能2发，所以你太多就比步兵还要差
哦，那这是步兵啊，这边是总人数量嘛。哦，那在网络上找到的一个说明啊，他都有讲说他有枪兵跟矛兵，大将、骑兵、枪兵、矛兵，大将、骑兵、枪兵、矛兵，哦，枪兵、矛兵。哦，那他就会讲说有这几种兵种。那他最底下的这个说明呢，到现在有时候真的也不知道怎么看啦。其实有大陆有解过的那个汉化版。哦，你用汉化版的话就可以去看更多了。那有时候汉化版你会发现到破解出的问题就很难过，哦，就很难过。哦，那玩这个的方式基本上不用去囤兵。哦，我以前想说跟打三国志一样，怕人家来打你就是要囤兵。其实你一个国家空空的，他来打你，他的就会兵就会少一半去的，所以根本不需要囤兵。哦，那小兵一支100。哦，亚美亚鲁亚鲁跟亚拉奈。哦，亚鲁，哦，就日文会念，就亚鲁就是要买，啊，买多少啊，跟不要多少。哦，再来上面是农耕，农耕的话就是一直建设。那望远镜是看他敌情啊，这是普，哎，怎么讲？驱邪啦，哦，提高统治度的一个数值啊，还有一些小游戏啦，爬山啦，哦，寻宝啦。但我没有去玩啦，因为说实在，我后来发现到就是一直农耕到165，哦，让你的米更多，钱更多之后。啊，米多来卖米，卖米之后来做一些生意，哦，再来就是商人，哦，一样正宗小食郎。商人他会跟你讲，第一个是卡武，第二个是乌鲁，第三个是欧瓦鲁，欧瓦鲁就是离开，哦，所以有时候念日文蛮有趣的，你可以发现到说卡武就是买的话，它就是有分，有没有？就直接画图示的，哦，米粮就帮你翻译了嘛，米粮 ，kome， 哦啊，你的将军是哈塔，哦啊。兵诶，骑兵是 kiba， 哦，反正就是大概会念几个单字的，铁炮的铁炮，哦，就可以去买卖，哦，就是利用买卖来赚钱啦。那基本上都是粮食就好，其他我没有在卖兵种，因为出去就是死就对了。哦，你会发现古代战争就是怕的丢啊，兵工厂，好不好？那训练的话呢，点下去了之后，它就会增加你的这个步兵值，哦，训练值跟炮兵值。那它有随机会有个骑马的小游戏，哦，玩家可以去试试看，跳跟射击射靶跟射我们的野猪。那战略说过了，哦，那忍者就是去骚扰人家，哦，刺探，哦，去招来恶鬼或神灵。那第八个是存档嘛，存档这边他们是说可以记录字，哦，亚鲁士，哦，亚鲁奈就是否，哦，看你要不要继续去存档，哦，去打这个记录啦。所以每年春天一个士兵消耗30个粮食，打仗的话一个士兵消耗10粮食，所以打仗也是要耗粮食的。哦，那他这个网页都有在说明很多啦，哦，因为这个独眼龙正宗呢，原名伊达正宗啊，是伊达氏第17代家督，哦，奥羽地方著名大名，哦，自小因生病而右眼失明，军事奇才，其愿望是成就织田信长般的大业，哦，令伊达家的版图扩大了不少，哦，可惜生不逢时啊！大明丰臣秀吉占领了日本大部分地区，哦，形势所逼，正宗只得归顺了秀吉啊，所以他的地图很小，哦。日本统一之后啊，正宗跟随秀吉曾出兵朝鲜，哦，秀吉死后，正宗又跟随德川家康建立了德川幕府，于宽永13年去世。那游戏共有两个剧本，哦，出政之章跟激斗之章。肌肉之章会有报纸报道，打倒秀吉才算真正通关，哦，所以说等于是要打到最后面那边才会有啦。好，哦，那前面讲了这么多说明呢，就是跟各位说明，就是你要知道怎么去玩，哦，跟一些操作的一些项目内容。那战斗画面呢，我们先示范一次怎么作业，哦，第一个这是我们一开始18岁，哦，那他会自言自语。那我们回到我们的破关记录，哦，这就我常跟各位朋友分享的，就是说 Save 罗德大法，哦，你要懂得记录，哦，跟读取，哦，这是我另外一个66岁的，哦，这样才能够去调整所有的内容，哦，去做说明。那你看一下 END 这边是68岁，哦，等于说我66岁可以讲解怎么去玩，哦，怎么去玩怎么去破关啦，啊，我还是先从我的66岁开始跟各位讲好了。哦，因为蛮多游戏，哦，真的就是有这样记录，你才会发现说，哦，原来是这样子玩的。哦，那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农耕，哦，60万担，那你可以用望远镜看一下，哦，一样是正宗跟小食郎，这边老食郎的，哦，各位观众可以看一下左下角这边老食郎的，
哦，望远镜可以看到哦，上边都被我占领了。哦，下面剩二阶堂，因为那时候我就是留一个被他打。哦，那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会这样打，上下左右可以选，有没有在主城跟他？哦，那你可以看一下我们的一开始的主城。哦，因为按 A 按 B 有时候按错了哈，各位可以看一下，没有，这边就是有我们的训练值，哦，我们的军的一个米粮，哦，好，再跳过去一下，所以有时候 A B 要按清楚了 ，A 跟 B 没有按到就一直跳来跳去的，对这个，哦，各位观众可以看到最高可以看到165万弹，哦，训练值64，炮兵6，哦，那米粮，哦，因为我全部都把它移走了，因为我不需要留兵啊，不会被打啦。之前都想说要留一半，留一半，后来发现说天哪，浪费生命嘛。哦，那这是83训练值。哦，因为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有一些国家到100。哦，这边有一个国家是到100，我把它打下来的时候它是100。我，哦，这一间97死有没有？训练值就很高。那里欧口是什么呢？不知道。哦，因为常跟玩家讲，如果你知道，你可以帮我做个分享，因为真的，哦，领地啦。领地还是什么的啊，就是说它会显示说你的领地有几个，哦，是吗？我看一下，哦，我有10座领地，哦，是这样子，哦，了解，哦，所以说总共有这边总共有2、4、6、12个，所以我有10个领地，哦，没错，哦，那我正中就在这边。那要如何去赚钱，哦，这边就会跟各位解释了。第一个农耕，因为我们只有60万弹，所以秋收很少，那刚好秋收过后，所以我们有8万弹的粮食。哦，那要如何去赚钱，就是按选择先看一下我的兵种，哦，都255、255、208、55，下面是我的总这个是应该是总数吧，我来看一下人家的说明是写什么。嗯，哦，因为有时候跟玩家讲啊，参考一下网页，哦，可以看到蛮多的一个说明啦，哦，他写的是士兵总数啦，那也不晓得是不是怎么样。那这边就有忍者啊，或机动或移动嘛。那你要赚钱的话，商人的话一般 3.7， 哦，这边都有讲的买跟卖。哦，卖的话，因为我们现在钱只有41640元，哦，各位玩家可以看一下，我们今天卖10000，哦，下面这边讲的嘛，卖10000乘上 3.7， 哦，就等于多了37000，哦，各位可以看37000就156780就超过，哦，变7，有没有？变78640，哦，所以各位观众可以用Save罗德大法去记录这个。那选择的话呢，因为我们卖掉米粮，所以米粮7少了10000，哦，钱就变多了。那我们再来就是买米，哦，买枪啦，枪的话就很贵了。各位观众可以看到，枪我们208，哦，那我们这边枪一支是720，哦，720，你要买到47支哦，那，啊，完蛋了，遥感又故障了。遥感又不开心了啦，喂，哦，所以说玩无限的最怕就是这样子嘛，遥感感应有问题啦，哦，那等于说你要乘上40的话，就720乘上40，哦，其实也是个算术蛮有趣的，你就会发现到说用算术的方式去算，这样刚好可以买到255，哦，那你可以看一下我们钱就会少了。少了743，3万多块，有没有？下面的钱是不是少了？我们箭头比的这边钱就少了。那我们的步兵，好，步兵就变多了。那也不晓得是不是没电啦，或者是说它的干扰啦，因为我们常跟玩家讲，无限的最怕就是干扰了。哦，那现在又读到了，哦，读到又可以用了，那应该就是有时候会干扰。哦，那我们如果结束的话，就现冬天了。那冬天的话呢，又大雪或灾难或什么的，很多剧情啦，其实懂日文的玩家会更有趣。那我们不懂的，我们就带过去。哦，那再来的话，建筑给各位看60嘛，我们就是建一次给各位看。哦，冬天过完之后，他这边要1200的。哦，增加，哦，你看粮食就变少了，哦，这就是春天吃粮食。好，哦，那我们继续给它耕作1300，啊，加了什么，哦，有时候不知道，就是给它耕作。那夏天
哦，那我们粮食还有够吗？因为粮食会一直吃嘛，一千四。哦，秋天有没有？秋天就领粮食了。好，再来。哇，就变八十万蛋了。各位观众可以看到，八十万蛋了。再来一次。哦，那过完之后他就开始吃粮了，有没有？粮食就变少了。哦，那各位玩家如果说觉得粮食不足的话，其实可以这样子看一下。我、哦、看一下你隔壁家的，有没有？这八十三里面有两万九。嗯，我、哦、这边有四万一。嗯，按 A 啦，按 A 我每次都按到 B 去了，所以每次都按来按去的。哦，因为你如果照地图的上下左右看，有时候就挥起，像这边就六万多嘛，六万多蛋的粮食，那训练度七十七。哦，那各位观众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先把它全部移动过去。哦，打一次给各位看，移动。哦，我们移到我们最多粮食这边。哦，要往下打嘛。哦，那移动一半或者是自己选择，那我一般我就是全部。哦，因为没有那么细的东西可以去玩了，一股又股就过去了。好、哦、啊，各位观众可以看到，这边就粮食就八万多了，加两万加六万，就现在变那么多了。所以现在是夏天了，我们就爱开始攻击。哦，那你我刚刚说望远镜要去花一个时间去看它，我没有再用望远镜看，你直接点它。哦，比如说你要去打它，点了之后你就会发现到了它的兵力一二五，训练度八十四，炮兵八。哦，一二五、一三五、一二六、一零七，总兵数四九三。哦，那你可以看一下我们打另外一家。哦，因为我本来就是有空出一家让他去打啦。哦，所以他变成兵力会分散。哦，本来可能都二五五，但打过之后就分散掉一半了。哦，那一般我都会建议玩家全部出阵，因为你留兵没意义啊，他不会主动打你。哦，那这是快速破关的一个方式。哦，那因为我都一直在训练，所以我在。都在耕耘啦，因为这个游戏本来就是叫你要耕耘到165，哦，你才会收粮收的多，收粮收的多，再来就是把粮卖掉换成钱，卖成钱之后咧，再来就是，哦，换那个你要的步兵，好、哦、像这个是枪兵，枪兵打他的铁炮，哦，这铁炮开枪，哦，右下角这边都有显示哦，各位观众可以看一下，有19天的攻击日，那火炮6，它有7，这都是训练出来的。那我的本阵哦，铁炮，我们换我的枪兵，有没有？枪兵阵45，炮兵没了，哦，这是我的铁炮，哦，铁炮很损，很损失，就是一直被他吐，就会很伤。那你看我的马22打他62，然后那 B 就是不移动，但是到目前我还不知道炮兵怎么移动头啦。哦，我只能原地打，不然就是要移动一格，或者是靠着你自己的人才能移动你的头。哦，就是方向，移动方向你才有办法去做炮击打啦。哦，那因为炮击我们就只有在上而已。哦，它的行动蛮单纯的。那有些玩家会觉得说这个地图太小了，这没办法嘛，这几 K 的游戏。哦，不像现在都几 G 的游戏，所以玩家你可以看一下，几 G 的游戏真的很可怕。对，画质好。声音好，画面又绚丽，对不对？哦，那按 B 它就不移动了，所以你要按右按下就移动掉了，所以我还不知道怎么去旋转头，是不是按什么？我应该拿马来试哈，我看一下，选择哦，选择到移动啦，还有自动，还有逃离，就是离开这个哦，我现在忘记了，还可以逃脱。哦，那。欸，这是自己哦，自己动哦。啊，这个是我选择哦。对啦，一个是让它自己移动，啊，一个是由我来控制。那转方向我就不知道怎么去转啦，因为说明上好像也没看到这么多。哦，那这样就是虐它哦，打到它挂完的为止。哦，那这就是阵型搭配，搭配其实就很像跟猜拳一样，你猜对了你就。炮兵一直打他，啊，那你猜错了，你就是没有办法连发，一直打他。哦，你看我枪兵已经快死完了。哦，因为枪兵就是步兵只能走一格，只有马走两步，所以一般的话就是这样子。哦，主帅只能走一格。哦，那我也不知道铁炮怎么去转他，反正按两步就可以打他了，有没有？他快死了。好，结束他。
有没有按下就直接走了，他根本不会打他。好，那就处理掉他了。哦，那处理掉他的时候，你会发现到说啊，他的城池啊，哦，是在这边，哦，是不会移动的，哦，是不会移动下去的，哦，等于说你刚打下来嘞，他的钱米都还在，训练值都还在，哦，那他的领地变11个，有没有看到我的领地变11个？哦，那这边是145万弹，哦，所以你可以看一下说哪个比较有价钱，哦，那像秋天。那我就会建议说，各位观众可以先在这边，哦，把你的步兵先买齐，哦，这是枪兵，哦，枪兵先把它买齐。嗯，因为二五五不知道够不够啊。好，255就买了，有没有？255就花掉我25500多的钱，对不对？那就冬天了嘛，冬天之后就是卖米。哦，卖米来买，我们先建议是先那个啦，先度过一个季节哦。你看一下，我们给它耕耘一下。哦，所以我根本没在卜卦，没在玩小游戏，反正就训练嘛。那你看粮食就被吃掉了，吃掉之后呢，我们为了要买兵种，哦，所以我跟各位玩家讲，就开始先把商人叫出来。哦，买，先把钱剩9500，应该是先卖的。我就要卖之后咧，先把米粮卖掉。哦，因为你看一下嘛，38嘛，2万是6776，太多了。好，再来一次。我就77，有没有看到啊？再来买，钱就很多了嘛，对不对？那就不吝啬的就给他买下去。哦，就买25一直买，好，刚好差一只，哦，因为多一只也不行，你看两只就不行，它只有255，它的城市就设计255，好，那再来就是马，哦，因为我们的训练度有8，所以我们可以买到，我们可以8枪，所以枪也蛮重要的，哦，但是你就是要把你的枪摆成那个阵型，哦，让它能够开枪打得到。哦，那我们现在又没什么那个钱的嘛，对不对？那因为要等秋天，哦，领，所以我们也可以卖。秋天他会领粮食的，所以不用怕秋天没粮食的。哦，买了之后再来买。哦，就人称讲的爸爸买，爸爸买。哦，那，啊，我们再看一下100只，好，哦，再买，我，哦，就可以买到255了。反正这个不像征兵训练什么的。哦，太多了，懒得算了，有点懒得算了。好，那全部255，对不对？那你可以看下训练值什么都没变。好，那我们的该买的也买了，该卖的也卖了。好，哦，那他会收割米粮，所以我们再把米卖一次。因为商人在交易当中，他可以一直买卖，不会限时间。好，哦，这就是玩过的一个记录。哦，你看一下夏天，哇，地震，哦，那他就会跳过去。好，再来我们就是再训练一次，哦，各位观众可以看一下。好，他还问你要不要自己玩训练，可以，好，来，那就跳吧。顺便我们可以记录一下跳，有没有射野猪两发，射标一发。哦，那个 B 为跳，我看 B 为跳嘛，对， B 为跳，对。打靶的时候我是看最底下的那个距离就可以发射了，就是看在我们底下这边。哦，因为太哦，没办法分心说话，有没有打到一只猪了？哦，这就是手动训练呢。哦，跳完了，好，来打几个靶，打几个猪，你的训练值增加4，铁炮增加8。所以训练值变81了，所以各位观众可以看一下，这就是手动娱乐的一个训练值，有没有？好，秋天它粮食又进来了，对不对？那我们就可以准备再去移军了。哦，因为用那个简易版，它不会去打我们，哦，我们就是冷冷的在这边看它去打它。哦，那你看一下这边还有94训练值跟9发，
对不对？那我们当然是移到那一国去打他了、啊，对不对？秋天去那边度个冬，顺便移个粮食。哦，那你全部都把他移走，他也不会怎么样，因为就是空城哦，没有必要留那么多，他也不会打你。这就是一个电脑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概念。哦，那你看，我们就255255，我们的兵移动之后有减少了，对不对？那冬天嘛，野炮就变少了嘛。好，那我们再给他增兵一次，24支。好，好，就春天了嘛。那我也不知道独眼龙正宗可以活多久哦，所以说啊，以这个记录来说啊，我可以盖掉上一个记录了，所以说让各位玩家知道说啊，其实有 save 罗德大法的时候，你会发现到啊，很有趣，很多东西就是你可以用记录的方式来玩哦，用记录的方式来玩。哎呀，我按成 loading 哦，好险好险，没有把它记录错误哦。它的记录是 save s a v e 哦，罗德是 l o a d 哦，因为我们小时候都常忘记的哦，长大之后慢慢才发现哦，原来那是英文啊，对不对？那你就会发现到说，记录之后就是以这个样子去攻打他哦。那我们会发现到说啊，准备要出兵去打他了。OK。哦，那我们就直接打他，不需要望远镜去看他了，直接啪的丢啊！哦，因为你浪费一个时间，浪费一个季节，他就会少了一个攻击的一个画面。哦，那各位玩家就可以看到了，全部出阵。哦，那你可以去换阵营去打了。那我习惯是就这样子就好了。那我们像以他步兵在前面，我会退后一步，因为他走两步来被我打。啊，就是这样子耗，有没有？他过来两步，哦，这就是简单的 AI， 他就只能很单纯的，哦，很单纯的停在那边让我们打。好，那我们就回头 K 他，哦，那铁炮这边打他，他是一直有一个顺序啦。其实有玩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把它记录起来，哦，就可以发现到说，哎，各中的有趣啦。哦，那我就是简单的跟各位记录，让我知道说，哎，我原来这样子就可以打了，哦，不用像之前一样想说要怎么打怎么打。哦，不然哦，真的很耗时间啦。我先给破关给各位看看，说他到底是破关的话是什么样子。那再来的话，我不晓得独眼龙正宗可以活几岁。我现在目前是把他混到70岁。那我等一下把他直接混到挂掉看会怎么样。哦，那其实每个国家我都没有留兵啦。那你说到底对不对？也不知道啦，反正他这个就是一个日本的某区域的一个战争。哦，所以在这个地方啊，你会发现到说留兵也没意义啦。就像我们刚刚开头跟各位分享说，他有那个历史故事哦。像我之前有在玩那个木下藤吉郎，就是《泰格立志传》的时候，你会发现到那个全日本的哦，那个玩起来更多内容，更复杂。先干掉他，好。哦，因为你要记得马是走两步哦，所以主阵基本上是不太会死的，所以你也不用。怕说会耗到什么兵力哦。那枪兵有个好处，就是说如果你把他枪兵摆在中间，就可以连发带有两支部队哦。那我们有 save 罗德大法，我们等一下来记录一次，说如果说我们把他枪兵放在中间，可不可以连续扣两个。哎呀，哦，那马还真强啊。哦，那铁炮咧，就没落，没铁炮的就是小步兵而已，好不好？好了，那快把它灭完。哦，先打先赢啦，各位玩家就要记得先打先赢。哦，你被打就是损伤。哦，它这个规则就是这样子。所以我之前在玩一些皇家骑士团的游戏，会发现到说，有时候会发现就先打就对了。他剩一只还能打我嘞，你看，啊，开铁炮，好像就破关了。哦，统一世界70岁哦，哦，不屈的斗魂呐，啊，哦，这是简易版的一个破关。那破关的话，好像画面就停在这边不会动了。哦，那日文的话，有兴趣的玩家看得懂，可以去做翻译，你就可以知道说日文的说明是什么样的内容了。哦，独眼龙正宗耶，二阶堂。哦，
好像没有抓武将的功能，也没有自制的功能，也没有像以前三国志在讲的，就是有人代理建筑建设哦，生产哦，那よし、今回やるときが楽しみだな。我只会单字，好不好？コンボトパアダアダマダシオブダ。嘿嘿嘿嘿嘿，所以看得懂日文就知道基本。嘿嘿嘿嘿。哦，これで喧嘩から哦哦お別れします。一緒よ。ナムコのコウノでした。好，就这样结束了。他就这样宕很久了。我那时候想说，奇怪，是不是宕机了？我就会发现到说，这样就破关了。哦，所以跟各位玩家做分享哦，他的一个网页啦，我大概乱一下就好了，因为有没有版权不知道啦，我们只是跟各位讲说，你看他的独眼龙正宗在一个电玩咖里面有这些游戏攻略哦，一页一页挑给各位看哦，那有兴趣的玩家可以暂停去看哦，那我们只要留一秒钟做个记录哦，部队资料，每年春天哦，像我刚刚说明的这一些哦，游戏界面哦，那你说实在的，有时候直播就是这个好处，下次有机会的时候回头看，也不用担心说找不到这个网页。哦，因为说实在，很多网页啊，到后来很多都会摊掉，因为要钱哦。这很直接讲，很多网页都是要钱去买哦，不然你不可能有这些资料可以让你存哦。这就是正形，有没有？这是中文字哦，好不好？这都是翻译过的一个简体字，有没有？好，这叫小游戏，迷你游戏。啊，最后他的感想，哦，那个笔者的一个感想哦，所以说做这些说明做完之后，玩家有兴趣的话可以暂停自己去看一下那些游戏内容啦。好，那我给他乱一下，说他可以活到几岁？好，那我们来再来一次，罗德大华，哦，叫出我们刚的一个记录有没有？我们先从建设到16看看好了。71岁了还没挂，好，很好，古代可以活这么久真的是神奇啊，对不对？哦，那16他就帮你建设了哦，所以玩家你可以看一下哦，记录重播可以去发现到说，哎，原来这样子重播之后发现原来我们就是这样组，好不好？就只有这个功能哦。那 我再来移动去别的国家，哎，哦，因为只有接近的这两个国家可以移，有没有？这个跟这一个哦，那我们就可以先用望远镜看一下。哦，这边100万弹，哦，5万多的粮食，有没有？按错了。哦，14555。哦，那好像没有自制吧，我们来看一下卜卦看看好了。祈祷一下，摸摸摸，哈哈哈哈。好，那有时候小游戏啦，去宝山寻找一些东西啦。好像这个就刚讲的嘛，你看它的路线有没有啊，有没有，它就掉到坑里面。我现在是上右上右上右，刚好零元。哦，这就是塞布罗德大法，你就可以重来啊。那你没有重来，就是浪费一个季节，一个季节有没有？春夏。哦，那忍者的话嘞，忍者的话好像是破坏他吧。哦，就派一个忍者去打他。我现在剩二阶堂跟我最后而已啊。哦，那他刚刚显示一些日文，因为我们看不懂嘛，我们就只能乱点。哦，那秋天领完粮食了，我们就可以再往我们的下一个国度出发了。哦，看他到底能活多久啊？不知道。好吧，像以前我还喜欢玩那个，还会玩那个什么，另外一些游戏就觉得蛮好玩的。其实有时候你会发现到蛮好，蛮
蛮有趣的啦。其实很多日文游戏哦，它的概念真的很棒啊。哦，我们小时候没有想那么多的东西，到现在他们都会这样子哦啊，自己调整啊、哦，一个是全部，一个是一半。好、哦，那我们现在移动过去的话咧，我们其实也没什么好移咧，就这样子好了。一库，好，移动过去吧。又洗，好，我们过来的嘛，因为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地方是没有钱的，也没有兵的，哦，所以说我们变成说我们要来过冬。先卖一点粮食哦，粮食现在变 4.1 块了哦。那游戏介绍的话是建议说3点多就可以开始卖了，那现在整个物价太离谱了，我卖2万不行，18.41 哦，刚变7万多了，有没有？那再来的话就是要买我们的兵种哦，先买一个百只。好，这个也买个100只哦啊，1000多块了，吓死人了，根本不够钱啊，我买10只还勉强，你看哇，好再卖、哦、所以你变成说要去收刮那些钱啊，收刮那些钱你才有办法去买这些东西啊，不然根本不可能、啊、你还要买小兵咧，太贵了太贵了嘛，懒得算数，就是直接按下去让它点，有没有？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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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好，那我们既然剩这些，有没有？它会吃掉米粮，米粮原本是20000，现在剩14000，有没有？好，那我们再来就是。72岁了，哇，他来打我们了，有没有看到？好、哦，那我们按选择逃走哦，逃走你的兵力会变少一半，有没有？逃走之后他会问你要逃去哪里哦。这是一开始我们被他打的国家，所以我们只能选择我们要逃的地方。哦，那你看一下，我们再回到我们自己的国家，回到我们刚兵最多的那个地方。哦，那再来就是去打啦。哦，我还不知道活到几岁会结束啦，我现在就是要给大家最终大结局。哦，你可以看一下这两个国家，我们只要点它就可以看它兵种有没有，像刚刚这个30、20、10、24有没有，就没什么兵力。哦，这个就是赖皮方式，让他来打你哦，你就会看他兵力就会分散出去了。嗯，哦，那像这个就100多有没有？好，我们就全部出阵，再去打他。哎、欸，我又忘了换阵型了，好像一路打就对了啦。嗯，啊，先来打我，是啊。哦，那你就会知道了如何去卖米粮、买兵力、充实你的军种，就这样子就很好打了。所以以前根本不会啊，以前想说啊这么多功能啊，玩一些小乐趣的、啊、哦，或玩一些哦探险啊或训练啊，你会发现到说其实哦我们会玩的人真的差很多啦，就一直打就好啦。你看我这样一次买就25了，对不对？各位观众可以回头去看一下，你看25去打根本不用跟他怎么样，就是打就对了。那因为训练值不足的关系，所以我们在攻击的力量会不强。哦，就像刚开始最早的画面不是有显示说很多人的攻击防御武力什么的，每一家他们的一个国王的属性啊。哦，那有什么区别也不知道，反正就是有懂日文的玩家会玩得更开心。哦，所以小时候真的有时候蛮羡慕日本人。那后来大陆开放的时候很多都会做成汉化。哦，汉化让各位玩家可以去看到说哦原来有汉字的。哦，原来有这些内容可以去玩乐了，你就会发现到说这样子玩起来更有趣。哦，像我刚刚分析给各位看那个网页一样，有没有？你看到那网页显示的东西说，哇天哪，国字呢？哦，简体字呢？对不对？嗯，先打掉它。哎，还没死哦，还有22只，哇！它、哦、的马很强，一次打我2只，我刚好卡在中间，所以一次打我2个。
啊，灭完了，冲啊！哦，那你看你的马如果前面被枪炮挡住，你也很辛苦，你要走两步它要走不动。哦，所以阵型很重要，玩家就可以利用这个方式去玩。哦，发现到很多阵型怎么去玩乐。哇，你看步枪兵被他捅光了。你看我按下就往下走了啊，所以他不会转头开枪啊。你看往下走刚好是被我开枪的份，然后蹦蹦蹦蹦蹦蹦蹦，哎，杀没几只啊，灭他团了。妈，他18只打我我会痛，但是他打我他不会死。6只结束，这样就一瞬间灭掉他100多支，将近500多支的兵力了。各位玩家就可以看到了，对不对？那我们现在有钱哦啊，再来准备要领钱了哦，领米啦，秋天要领米了。哦，那就是商人了，商人做生意的时候了。哦，那我们现在就是要把台风没商人哦，哇，还有台风没商人哦，那我们就买枪兵好了。哦，那你如果有 save 罗的大法，你会看到说啊，都可以直接用叫记录去读取它啦。但它的阵型也会赖皮，你会看不到它的阵型的。好，训练一下好了。那自己训练就没有小游戏了啊。好，那我们给它耕作一下好了。反正因为冬天要过完的春天就会吃掉米粮，有没有？那我兵力那么多，吃掉那么多了。怎样？有没有？我们就有那么多兵力了嘛，所以说啊，再来就是一样 save 罗的大法哦，玩家你就可以看到了，刚被他欺负掉，我们又从头再记录一次哦。嗯，哦，基本上哦，我们现在不用征兵了，他也没得打我们了。因为他的兵力现在剩不到一点点，你看一下、喔、有没有看到各位观众？他刚刚有没有二三十只？马上又买了二三十只出现了。哦，所以我们只要过去打他，他就挂了。哦，那再来的话，就是我们要先想办法移动，再去补给我们的兵力。哦。选一个还不错的家移过去好了。哦，因为它有濒临你几个家，它就会影响啊。你把这汉普一半。哦，不要。哎，亚美鲁是不要啊，它那个选项如果用错，就是再看一次的。哦，因为我们现在只能移动上面跟左边这一个嘛，所以我们先在左边这边。那用自己调整的话，哦，第一个米粮，米粮也没什么好带的，带十个，有没有看到上面会被调整？哦，那再来是钱带走，哦，那再来是骑兵，有没有100、200？我们给他150，带走150，留80几就够了。他暂时应该不敢打了。好，再来是马哟，对啊，你看马，铁炮哦，我懂日文真的差很多。铁炮，哦，步兵就不用移，好像步兵去那边啊，步兵移一半带着走好了，不要那么可怜。虽然那边买就有了，我这边留着有没有？我们就出发。一顾移动游戏确定，哦，他会让你再确定一次。好，哦，那我们春天过来这边呢，我们还是建议各位玩家先来做生意的，因为秋天又要领粮食了，大雨了，嗯，哦，所以粮食的这个很重要哈，130万担。好，哦，那我们开始又把兵力先买一买了，嗯，啊不，商人又不在哦。好吧，没商人，我们就只能先囤我们的小兵喽。就一样，25先囤下来吧。
哦，秋天又来了，有没有？秋天又凉凉了，我们继续再耕耘好了。我看他到底能活到几岁呢？哦，哦，都变成老十郎了，跟老正宗了哦。他每次增加就五万弹，五万弹，蛮固定的啦。哎呀，那五万弹，五万弹，五万弹，有没有？哦，粮食又进来了，有没有？哦，他都会跟你对话啦，哦，不晓得对话什么。得，那我们看商人回来了没？哦，商人来了。哦，商人来的话呢，因为我们就是要先卖米粮，哦，卖米粮。米粮变三五，有没有看到？一万就变成三万五，那么就变五万八。哦，那再来就是买。哦，买我们的。其实你的主将其实也不用到255啦，其实各位玩家你会发现到主将根本耗不到兵力，主将就是挡在最后而已啦。哦，那我们再来就是还有一个是做生意啦，两万，哦，可以卖到两万弹，很好。那再来是买我们的马儿，马儿，马儿很重要，哦，马儿要一，马儿要满，哦，杀他比较凶，不够钱，不够钱的嘛，啊，不九百多块，哎呀，我们九百多只能买9654哦，60只。好，哦，那各位玩家也要考量到说粮食够不够吃啊，不然买一买，等一下结束哦，没有粮食就很惨了，所以你要估算一下，我们现在有39000的粮食，哦，那我们现在就大概先买这样差不多啦，哦，那我们就先离开好了。那我们再望远镜看一下哦，那我们等于说很早就已经破关了，那现在就是要看一下这个粮食有没有，它，啊，这边建设度就很少啦，哦，我们要往上移动一格好了，好去那边建设，欸，不对，要先领粮食完再建设好了，那间好小，哦，等它收割好了，哦，16162日照，好，收割了，好，我们去隔壁了，好，自己来移动好了，米粮可以到两，可以到222吗？不行，只能到8万哦，8万，只能带8万过去哦。哎，又用到一样的，他那个顺序就很奇怪，有时候看不懂他到底是哪个顺序。铁炮蛮贵的哦，步兵。好，移动过去。哦，那其实我每个国家都是留龄的。哦，那现在是要看我的瑞龙正宗可以活到几岁，那该不会活到99吧？哦，现在是冬天。哦，那我们的粮食超多的，那再来就是有没有商人，没商人，好，那我们就耕耘耕作一下，哦，粮食就会吃掉，那我们就继续耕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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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给它耕，哎，不能耕了，哦，没钱哦，哦，对不起，要钱啊，要钱要钱，没有钱万万不能，懒得算数啊，都给他乱点。
不行，四也不行，三好了。哦，到好像到八万多，它的城市好像只写到八万多而已，所以你们也不能买太多啊。啊，钱不够，再来换那个换钱。所以都是米粮换钱，米粮换钱。米粮换钱，米粮换钱。好，没米了，没米了，换钱，钱换完了，钱换完了，再来就是要买，再买一下喽。嗯，哦，那刚好又有事情的。哦，虽然能够玩到几岁的不知道，我们先暂时先看一下，我先打个字等他吧。好，先这样子。好，先暂离一下好了。650
哦，所以说常跟玩家讲啊，没有什么叫做无事牌的哦，想说没事也可以玩了，又这样子一下子又一直个来这个去了。哦，那我们现在耕耘嘛，耕耘他又领了粮嘛。哦，那会不会不够吃咧？哦，所以玩家有时候去看一下，六百九，所以我们有时候跟玩家讲，就是 save 罗的大法给亏了伊的丢啊。哦，记得要 save 不是 load 哦，你要 save 跟 load 用错，你就要重来一次。我现在给他弄到76岁了，我看到底是活到几岁他才是神啊。哦，因为他不知道在骂什么啦，反正他就是会跟我们对谈嘛，二阶堂有没有？哦，那你看一下，我们可以看他，他现在头低低的，哦，105弹，哦，国家一个，训练度83，哦，大炮8，那93、80、74、22个枪兵，哦，那等于是很虚弱啦。哦，反正我们就是这样子玩一下玩一下嘛，那粮食够不够嘞？不知道。哦，那你可以看一下，我们有时候可以跑去别家领粮食，像这边就 原本我们的阵营就是80000多，这个也是80000多。哦，但是就是很好玩，就是兵都是领的，他不会自己建设的，粮食都是80000多啊。我，哦，看一下，粮食也是80000多了，81910是有 bug 吗？嗯，不知道。81910 155弹。81910155弹，好像都是一样呢。135弹哦，粮食最满的啦，所以他等于说每个国家领到的最满就是81910啦。哦，粮食都是最满的，有没有看到？哦，所以再来就是我们自己要把兵囤好。哦，那再来就是我们把兵囤好之后，再往下一个步骤移动。哦，那他也不敢打嘛，因为我们只要移动过去，他就根本是被我们包在中间而已嘛，对不对？那我们就移动我们的一半，好，我们就移动一半好了啦。哦，懒得去调整了，有没有？前最多是81910啦。那今天很多人在讲说用金手指去破啦，那其实看玩家怎么去玩乐。哦，其实很多东西就是这样子，你去寻找你要玩的东西。你在打我。哇，剩一半他要来打我了，很凶欸。下一格好了。蹦蹦蹦蹦蹦。哦，因为他都会看你的兵力少来打你的。哎呦喂啊。两格好，等他冲过来自杀。哦，人家就要去算那个步数啦。一格两格就可以 K 他了，有没有看到？嗯，哦，这次因为这次我就不想跟他退了，我就直接跟他 hold 下去就对了。哦，因为直接给他 hold 下去就好，反正兵就是大不了就是输嘛，啊，你退就是退不到一半嘛，反正我都移一半来了。
开炮，开炮打十几只而已，所以你看，用那个大军压制真的很刺激啊！像我们没大军就是这样后一下后一下跟他混啊。反正刚才已经看到破光画面了，以后我们就是一个记录，回忆的一个记录。以后在我们的 YouTube 上，我们都会做记录，以后蛮有趣的。其实玩家也可以看到说，哎，我们当初有玩过这个游戏，还有说明如何去玩的。反正我这一拖就是要把他耗他一阵子兵力的。怎么他已经没铁炮可以打，他现在只能用步兵过来刺了。你妈变成要多疑了，那我只能往下打，我没办法开枪啊。有没有一次打两个，连步兵也会被我喷到啊？所以枪兵的好处就是，他前面的兵他都被打到，但是不会打到自己的兵，这就是很神奇的一个地方哦。我还走过来刺我中间，好灭他，铁炮，先把铁炮打死，好再来。回头打我，有没有看到就是回头打我，我是被他扫兵，有没有就输了。所以这个就是说，你要先去动他，不要被他先动，被他先动就是先输哦，这就是没办法这个规则。好了，他把我打掉了之后，他问我要去推到哪一家了，对不对？我就想说，哎，没卖哦，一直退出来，好，先退来这一家，有没有粮食最多的？哦，那兵力没有嘛，那我们就是从这边又开始在混了。哦，好，卖，开始卖米粮。哦，这边就 3.3 块，有没有？我们如果卖2万是66，哦，就很明显的哦， 3.3 块的一个米粮，哦，就可以把它换回来。那再来就是开始买你的兵，按到米粮了，不对。哦，那到底有几岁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给他玩下去就对了，好不好？现在就是要最终看他能够活几岁了。哦，等于说那个商人真会卖啊，东西卖不完，买不完呢、啊。每次要按都要按对，不然就要重按一次。哦，那你看我们好像在到处收割，有没有？这边卖完之后再去卖这边。还够，懒得计算的缺点就是哦，你要一直重复按。好，再来就是我们的大迁移。好，再来我们就是要绕跑哦，绕跑去我们的。有粮食的国家哦，我现在只能到周边的国家了，所以我们就只能移动下来。哦，所以你看嘛，你分散去打，等于是让自己很容易被人家攻击，对不对？那你就是集中把它打死就结束了，就根本不用去跟他耗来耗去。那目前我们的游戏状态呢，就是在耗，看他可以耗到几岁结束。哦，所以我现在等于是在测试最终的一个计时，看他到底是能活到几岁呢？
八万，最多八万哈，所以我们可以。懒得算哈，两万三，它的是480。4520，4620，4520，不够，好，那就是40。好，好，再来就是卖。哦，所以说啊，国家多很重要，因为你国家多，你才可以到处去收割你的米粮，到处去收割你的钱，真的，你才可以越来越壮大，好不好？准备要过冬了啊，大雪了，然后会不会不能移动呢？不能移动我就要饿死了啊！好，看一下我的隔壁村。四万八，四万多，四万八，好像一半有没有？要留一半的。哦，所以说以这个来讲，我们就是要回头草，有没有？回头草去拿我们的粮仓，再回来攻击他。哦，我们的正宗家被他抢走了，对不对？我这边就是粮食很多了，哦，所以说啊，会跟各位玩家讲啊，其实就是先跑，大雪不能移动，好，我们就求神问卜一下好了。啊，粮食去了，嘛兵力就死光了，哦，所以很惨。兵力变没有，但是你有装备。我们可以打20日8天。我连发现到说他神经病啊，他在派一点点兵来打我们，是因为我们没有粮食了吧？他显示可以打20天呢。对啊，就灭掉他了啊。哦，所以看不懂日文也不知道为什么啦。好，领粮食了 ，OK。512兵又有了，好，那我们再移动好了。我们刚刚0兵呢？我们这边有8万多的粮食了，所以我们又可以绕跑过去，有没有？应该是移动一半就好了哈，那78岁了，所以跟玩家讲啊，可以活到很老，好不好？可以活到很老，不用害怕。再来就是又是伤人的时候了，有没有？因为我们收刮完这些哦米粮啊。6、7、8、4、3、12，好。我其实有时候想想啊，以前那种单纯的音乐也蛮有趣的。83、24，好，再来就是卖米粮。哦，很简单的，单纯的那种音乐，有没有？
1856，哇嘛，随便买就200多了、哦、所以你看嘛，就是卖卖买卖啦，所以我们常跟玩家讲啦，做生意最快啦，但是你如何去找到对的一个生意、哦、才能赚钱呢、哦、当初我们在玩游戏的时候会发现到，有些游戏真的是会买卖就是你的天下。好，先过冬吧。哇，粮食又吃掉一堆了。嗯，先征兵。嗯，所以有时候发现这个国家也蛮穷的。八万多，我们再一半过去。秋天啊，没领到粮。哦，那现在有的人会有纠结，就是我的国家被打走了，我要去打回来。哦，那就打回来啊。我现在耗到他们，看他可以活到80岁吗？6267，不行。所以你看嘛，这样屯兵真的很可怕、啊。屯兵屯粮啊！我来再去搜刮回来就不得了了。哇，大学又不能移动了、哦、虽然有些规定啦，大学啦，台风啦，地震啦、哦、哦，80岁了还没过、啊欸、天哪，玩家你可以看到18岁玩到80岁还没过啊，好，再给他度过一年了。春耕秋收，嗯，啊，各位观众，确定了，81岁就输掉了。独眼龙正宗81岁，哦，恭喜，我们已经玩到阵亡了。哦，下面的日文是写哦哦西伊希托哦，那那库西马西达，红托尼红托尼西帕拉西伊。カタデシタ、思い出した日に、涙が。红豆，我、哦、这边是红豆啦，还以为哦红，阿妈咪无咩毛。好、哦，他破关啦，跟游戏结束了，他都是卡在这个画面，等于说以我们任天堂红白机呀、啊，你必须要按掉那个 reset。哦，你按掉那 reset 之后，它才可以重新开始，不然它就是挂在这边了。哦，那就跟各位玩家分享哦，就是这个游戏就是这样子玩。哦，那你如果说从头开始玩的时候，你可以看到我们玩激斗篇又有不一样的状况，就是他们说 AI 比较强势，比较会去打你。哦，那你就可以看到一开始我们就45万弹。哦，那你看一下望远镜可以看到各国。哦，那我们看一下我们隔壁摊，哦，隔壁摊，哦，哎呦，可以看到隔壁摊哦，望远镜可以马上看到隔壁摊哦，我以为要耗掉一个时间呢、欸。哎呀，卢敏、鼻山、卢敏、象马、
对上，哦，所以确定说他那个时候就挂掉了，国分。哦，但那么多国家也不知道是怎么样子了哈。哦，因为下面有写正宗本镇领地敌国哦。那你看一开始玩的话，我都跟玩家讲，就是你看米粮 1.4 块而已耶，你看，所以说战争真的很可怕，打到后来变4点多块啊。哦，米粮死贵的啦，所以你要靠米粮来赚哦，真的很困难啦。哦，像这一种你就会想，哇，米粮耶，我们来囤米好了。问题是你囤米咧，你囤米咧，一万个米粮，你没有钱建设也不行啊，对不对？你看一下，我们来建设这个，要900块。没有，就是建设嘛。哦，那再来就是卜卦嘛。哦，风调雨顺嘛，哦，秋收嘛。哦，再卜卦嘛，卜卦看有没有那个去拿1000块哦。这个有没有？哇，好乱哦，那么困难。哦，这楼梯格有没有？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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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1500，我就帮你赚了1500块，耶！哦，这就是探险小游戏，有没有？多了1500块，是吗？我不知道，因为我没有记录或读取，也不知道。那冬天呢，也可以去训练一下，因为我们才有41个训练值。哦，那像这种的啊，我都会建议玩家就是冲啦，不是哦，那我有点难过，没有国家移动，有没有？哦，因为我就说了嘛，有国哇，这个义务不能打，可怕、啊。哦，不是，哎呀，按到了，按太快了。什么最上卢明，哇，你看人家都那么强，91、107、98。哦，所以根本不是能打的，哦，能打的状况，看到。哇，你看都那么多兵哦，所以说这个应该是难度的关系啊，也有差吧。哦，那忍者就是要花3000块，你看哇，好贵哦。倒不如去开垦，有没有？开垦1000，哦，就是你前面要花到开垦够，你才有粮食跟钱嘛，就是一直开垦，有没有？哦，就一直连打，好，变一块钱了。但是你就是要耗掉那个点数嘛，你今天开垦一次就是要花一个点数，那你开垦到一定的程度，哦，那米量都会变，有没有看到 1.0 啊 ,1.5 啊 ,1.6 ,1.3 啊，有没有看到，哦，秋收粮食最多的时候它就变成便宜，哦，冬天是 1.5 块 ,1.9 块，有没有看到 ,1.8 块，有没有有没有2.2块，有没有看到米粮越来越贵了，哦，所以说啊，你就是要适当的去买卖米粮嘛，像刚刚有钱的话你就可以去买，有没有被 2.0 的，我现在没钱就是要先过冬的话，我看一下再去卜卦一下好了。哦，所以开头就是这样子去玩，有没有？变400块了。哦，那过完冬了就有钱了，再找商人。哦，商人就是要卖米嘛。哦，那你看一下，我们卖米卖15000，就变成34000，有没有？哦，这会算数了嘛，对不对？那再来就是要买我们的兵种。哦，你看我们的骑兵，哦，400、100只要4万了，你看，所以买8不够。哦，所以你看玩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刚刚的记录，你就可以看到我们刚刚这样子充多充实啊，对不对？哦，那这就是一个封座了，哇！
没有，米粮又变便宜了，有看到？没钱了啊，没钱，没钱可以做那个就训练吧。哦，那有兴趣看日文的玩家都可以暂停去看啦。好，那因为我们看不懂日文，我们就是快播啊。把他们有些忍者来伤害、来破坏或干嘛什么什么等等的一些说明，来一些技巧的一些游戏内容呢。好，自己训练马匹哈。跳。哦，因为我现在是看底下的栅栏射击就好了，不要看到上方，就比较容易射得到。因为它射速蛮快的，不需要看着上方了，看着下方的同步点就可以射到它了。哦，所以这种也是一个赖皮的方式啊，太激动了。哦，你就可以发现到说啊，你这样训练值会更高、啊。有没有铁炮？哇，这难度真难啊，都没训练到哎、欸。好，那我再回到从头开始给各位看一下哈，我们再从最早开始看一下，我们玩最简单的是不是也敌人那么难？我其实玩简易跟困难都会发现到啊，其实很多游戏啊，在开始的时候都会让玩家觉得哦好难哦，就是难易度调整嘛。你如果调简单，它就很简单；调难就很难嘛。哦，卢明这个就很多兵力啊。哦，那象马咧有没有？哦，所以就是你就是要花时间去捅捅捅，像这个就很好打嘛，362431有没有？国分，我就觉得国分很好打，但是我们的兵力也差不多。哦，所以像这一种的玩家，我都会建议说，哦，用马的方式，哦，用马的方式去 K 他，但是你一开始也没有钱啊。你要买到100匹马，100匹马就要45000了、欸，45000你哪有那么多粮？所以还是一样建设，有没有建设？哦，建设一年、两年再开始打，哦，那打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呢，就是去抢夺、去建设。像我刚刚玩到70几岁、81岁才挂掉，哦，就是。消耗这些时间去建设，哦，建设到后来，因为我开始就是这样一直建，有没有6666，有没有？啊，你看一下米价，哦，米价如果是1块钱，哦，其实就可以买，1.8块就可以卖，有没有像2块钱？我们2块钱就可以卖米，哇，米很好卖，有没有看到？但是你又要囤一些米，你不能全部卖掉，对不对？好，15000，对不对？我们来继续下一个秋天，5个卦。可罗贝啊？问号吗？真的太快了吧！1500。因为一般这种我会逆向走，逆向走就可以知道开始在哪边啊，多了1500。多了1500的什么东西也、欸、不太懂、啊、没有看得懂日文、啊、所以没办法啊。好、哦、那我们秋收过后了没有钱爱 2.0、哦、那就给他建设。我们现在有钱嘛，对不对？建设。哦 ,1.7 了，有没有看到冬天被 2.3、哦。所以你就是要掌握那个物价。2.2 有没有看到啊，秋收的时候它比较会降下来。因为米多嘛，米多它商人要做生意嘛。他就要去考量他的那个钱嘛，有没有？像你看，我一直在建设，有没有2.6了？哇，天哪！所以你看钱到底花的对不对？有没有？嗯，但是我们还是要花钱在建设。有没有？米量已经变3.1了，可怕，一直飙上来了，有没有？2.9了。哦，你看米量一直贵啊，所以你可以看到每个时间，如果掉到1块钱就很可怕了，有2.4。2.4有没有、啊、米粮变便宜了？但我们钱一直在建设，有没有？钱就一直花掉，秋收又把钱领回来了，有没有看到？
2.6 了 ，2.7 了，有看到？哦，所以你可以看到 2.5 了，夏天又变 2.5 了。哦，所以有时候你可以用这种方式去run。要三千了，没有钱了，我们再去补个卦好了。噔，啊是啊，再进坑了。有秋收。好，再给他补个卦吧。2.9 了，冬天变 2.9 了，训练一下，训练也是个消磨啦。因为没有钱嘛，没有钱耕耘就只能训练嘛。工作哇，3.3块了，我就觉得哦，好多好多可以卖了。因为夏天他就会领钱嘛。好，那你看一下，我们把米卖掉。22663322777，有没有？哇，有钱人了，有没有？这时候我们忽然爆有钱了。哇，100只马，哇！5566262266423642464，好，这边爆有钱，我就变爆有钱啊！好，哇，粮食又进来了，有没有？粮食又进账了。我那看25岁已经变这样子了，对不对？那这种方式呢，有时候就是要去买我们的兵，哦，因为我们的枪兵最简单，不够，一现在才10000多块而已，136有没有？冬天啊，训练一下，好，又来训练一次。哦，所以你可以看到啊，会玩之后就很简单了齁，不然你每天就在研究要怎么打。看，眼睛盯着我的马射击就很准了。哦，这是我现在的经验值，就是看着下方就好了。我还有时候快速三珠到现在我还没有打过啦。哦，这都是练出来的，你多玩几次你就会玩了。哦，百发百中，但是问题是没有增加什么东西啊。所以你要难易度跟简单有什么差异？不知道，感觉好像都差不多吧。你倒不如给他自己训练，好，对不对？那枪炮只有2发，所以枪炮也没什么用啊。地震，地震，对啦，又影响了。再给他训练，枪炮只有2发，所以说啊，到后来你会发现枪炮没什么用，铁炮没什么用了，倒不如步兵有用。好，那记得有空要玩就要玩塞布罗德大法，好，你就不会很惨。有没有看到？我刚刚有看到这一阵很好打，我们就全部出兵，哦，就有2个家了。哦，为什么会这样打呢？因为骑兵数量多，可以冲去打他的王。啊，我又忘了开枪了，可以开2次枪。哦，他来撞我耶，他没有跑耶，好勇敢哦。先打先赢啦，那我刚炮兵不小心走了一步被他打，又被他打了，又被他留一只，哇，所以说啊，你看。又被他开枪了，哇！又被他打，炮兵没了，结束。好了，这个国家我们就占领下来了，对不对？
那也不需要留任何资源，哦，就可以移动过去了。哦，他们又派忍者来攻击了。哦，那26岁哦，其实就可以开始狂打猛打了。嗯，有没有？现在我们家是这一家跟这一家。哦，那这一家里面是30万弹。哦，那因为他的粮草什么都很少，还有4马跟15枪。哦，那你看一下，我们有225的马，哦，跟枪，哦，所以有马就很不得了。哦，这是我的经验值啦，发现有马去冲就可以了，把王干掉，剩下就是你的兵力了。那枪兵呢最便宜，哦，就是用枪兵去捅他，去堵击，去攻击。哦，那我们现在就是在我们本营继续建设。对不起，他说2600不够，所以我们还是训练好了。我就是也要有钱啦，不然你根本没办法去那个，哇，没有钱就没办法去建设。哦 ，A 是攻击 ，B 是跳。哎呀，快速的小猪又没打到了。哦，这就是小游戏啦，你会发现到说，当初任天堂在做这些游戏的内容真的蛮有趣的哦，不会像我们以前，不会像现在的手游都是比挂网的。你看到现在我还没挂网啊，从头打到尾，从头聊到尾，讲到尾。我就知道这个游戏的一些过程内容，也是没增加训练的，那可怜。那也没钱，就只能这样子，有没有混啊？哦，跑啊！噔！啊，走到哪里了？咦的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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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零元，哇！所以有时候都在想说该不该换线路，对不对？都是零元。哦，所以说啊，我到现在很少去玩普挂了，因为就是浪费时间，浪费一个春夏秋冬啊，倒不如给他训练，有没有？训练到秋天领了粮之后，卖米粮换现金，有没有？卖米粮换现金呢，啊？我要留点钱要做建设。哦，再来就是你要去看另外一家有没有收割米粮。哦，因为我们刚抢过来这个家，哦，它的米粮就会12960。哦，那会不会增加？哎，欸，没什么注意到，反正就是这样子给它刷就对了。135140，哦，再来又吃掉米粮剩4000刀，有没有？119又零两了。哦，那再来步兵，哦，不，枪兵啦，枪兵可以先买，枪兵下来就是很挡的，哦，很挡的。再来就建设到150，29岁了吗？还有粮食吃完了，我们派忍者来破坏吧。那再耕耘有没有160的？快满了有没有？那我们现在205590的粮食就变很高了。哦，所以他比较不会去打我们。哦，他这因为他只有30万弹的土地，所以他的钱粮都很少。那移动的话咧，你也没办法去把它移走，所以只能说利用两个秋季的时间，哦，类似把那边的东西卷款过来，哦，让它变空城了。哦，不然就是把自己建设起来再拉过去，哦，转过来。就都不带任何东西过去嘛，啊，就一个季节过去了。哦，那再就给它耕耘一下，领个秋天我们再回去。哦，那如果有人来打咧，我们就是造。哦，因为没办法。
哦，因为没兵，没有什么兵力的。所以应该哦，不用到80岁就可以打完了。哦，依照你这样子打完之后的经验值，跟我现在的说明，你就会发现到说，就这样打就过去啦。对，我们就回到我们本阵了。本阵我们就可以看一下我们的一打，我这边就给他放空哦，不要去理他哦，因为只要有人去打嘞，他的兵力就会少一半过去哦。那我们就是要盯到100多才能打这些100多的啊。你看这个粮食已经150弹了，所以根本不用去帮他建设啊。反正这个也是好打了，少100的都很好打了，有没有？像下面这个是，下面这个才4654而已啊。所以再来就是活用阵型去攻打他，好像这个更惨啊。哦，他们剩不到几只啊。好，那今天的一个游戏的分享大家就到这边。好，那感谢各位的收看。好，基本上教学就是跟你讲，主阵只要不被打死，用马去冲。那枪炮兵就是看你的炮弹剩几发，再去买你的枪炮，不要浪费兵。好，那枪兵最便宜，再来就是你的训练值够，就可以去狂杀猛杀了。好，那游戏抢匪，感谢各位的收看，记得喜欢、订阅、点赞、点分享，感谢各位，谢谢，拜拜，晚安喽。